在念高中呢。我们常说黄道吉日，但是对那个金门的年代，所有的黄道吉日都是双号的日子，因为单号有特吉呀。日子久了，老人家都能听见，听到咻，表示炮弹飞院里的上头了，会落在远处。有时听到小小处处的声音，但可得赶紧躲好一点。